如果你有在用 Claude Code， 你一定遇过这个闷台。从终端 GIF 在 prompt 贴到 B 的地方，永远会多一堆奇怪的空白字元。这款免费小工具叫 Cleanup Claude Code Paste， 专门帮你自动清理这些多余的空白，超可 niche， 但用过就回不去了。开发者 Simon Willison 分享的，他自己每天都在用，贴上去了，帮你整理干净，附载出去，不再有多余空格或奇怪团行。同场加印另一个免费工具 Syntactite Playground。Lalit Maganti 做了一个 SQL 工具，最近在 Hacker News 上被拿出来讨论。据说它是用 AI 花了3个月做出来的，而且已经编译成 WebAssembly 版本，理论上可以在浏览器里直接跑。两个都是完全免费，不需要 API Key， 不需要 GPU 的工具。连页我放在描述区，用完留言告诉我好不好用。